分钟跟一张名片的大小，帮我们介绍了怎么样去打造职涯力、打造个人品牌的黄金方程式。在青创沙龙举办了这么多场以来，我相信就是会来参与青创沙龙的年轻创业者、年轻的朋友们，其实大家相信都是怀抱着理想，并且非常努力的每一天的踏实在往目标迈进。那青创沙龙在这边非常感谢各位，不管是在现场的朋友或者是在线上的朋友，非常热情的参与我们这段过程，让我们透过学习、分享和互动，能够让大家在创业的路上走得更远跟更稳。那我们也很谢谢来分享的所有讲师，愿意把他们的简报跟知识的精华分享在网络上。各位接下来只需要在网络上搜寻青创沙龙或圆梦十二例，我们会把所有的资料都公布在网络上，让大家自由的取用跟分享。那今天也很谢谢大家来参加青创沙龙圆梦十二例的系列讲座，我们再见。什么？你要把它抽离出来，精选出来，最后再来，我的人格特质、我的价值观，那又是什么？别人认为我是什么样的人？我自己认为我是什么样的人？我的做事态度又是什么样的？好，最后更重要，今天我们要当老板，我们希望有更多的收入，我们要做想做的事情。那你希望在这样的创业领域当中，你想在什么样的领域成为什么样的人？好，相信在座伙伴都已经写完了，没有写完没关系，我们就再继续看下去。好，接下来大仁哥就要帮你解释一下什么叫做职涯必胜的黄金方程式。首先就是我们刚刚写的这一张名片里面，它就隐含了所谓的黄金方程式。有哪些黄金方程式呢？第一就是我们的专业领域，第一它就是我们的武器，知己知彼，我有哪些擅长的武器，就是你的专业能力，你能够提供的服务，你能够提供让人家觉得品质很好的服务或者是技术，那是什么？再来，人格，这个我们在圆梦十二例咨询里面，陈雄华 Robin 老师曾经有提醒过我们，工具不需多，但是要精。在座很多伙伴，尤其是男性跟我一样啊，大学时候我们常常骑摩托车啊，摩托车坏掉怎么办？我们就会拖去看摩托车行，然后问那个经验老道的阿伯，对，说摩托车坏掉，怎么发动的时候过程当中好像有怪声音？你会发现它很神奇的是，他拿过来钥匙，电源打开，引擎砰啊，火星塞有问题啊！我就想说，哎，你怎么知道？听就知道啦，因为他修的摩托车太多了，技术太纯熟了，所以连一个声音的改变，他都可以知道是哪个部位有问题。所以最后他就跟你讲，修这样2000元，你不给都不行，对不对？所以技术不用太多，三个就好，最多三个就好，然后要精专精。有的时候常常我们在校园演讲的过程当中，很多学生都会告诉我，老师，我大学四年我都不晓得我会的是什么。老师说这样有一点可惜，因为大学四年如果你觉得我学不到东西，或者是你在学习的历程当中你不觉得我有学到什么专业能力，相同的时间其他的伙伴都已经有学到他自己的专业能力，而同样的时间我们获得的是什么？哦，所以我觉得专业能力很重要。好，第二就是我们讲的人格特质，这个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如果你要达到目标你需要的人格特质。比如说刚刚有很多伙伴很积极、很主动、很热情，很好。如果他想要成为业务人员，我们都知道业务人员就是要不怕被拒绝，要主动、要积极、要诚恳，所以他如果您的写的特质里面刚好就有符合这样的特质，恭喜你，你就有城市的要件，就是你适合做业务人员这样的能力。好，再来，各位可知道这个图案是什么图案吗？在游乐场里面或者童话故事，哦，有一个时，对，很好，这是时钟剑。时钟剑它是一个童话故事，哦，童话故事是这样说的，哦，曾经有一个国家，哦，就是说这边石头里面有一把剑，然后皇宫里面就来跟大家很多村民宣誓说，如果有任何人能够把这把剑从石头里拔出来，那他就可以成为下一代的国王。然后有一个年轻小伙子，小男生，他不明就里就跑到那个地方去玩耍，后来就他看去很神奇的那把剑是什么，很多的勇士，很多的大力士怎么拔也拔不起来，这位小男孩轻轻一松松一拿，整支剑就拔出来了。
于是他就成为这个童话故事王国的未来的国王。你知道他用什么要件？童话故事是怎么说？为什么这个小男孩可以拿起来呢？因为有一个智者曾经这样说，唯有心地纯洁诚实的人才能够把这把利剑从巨石里面拔出来，然后这个人就要成为这个国家未来的君王。这个叫做特质。看到这里大家伙伴有点偷笑，是没有错。你们觉得现在要成就一个企业主心地纯洁跟诚实是多么难能可贵的事，对不对？是的。所以最后一个，这个也就是最后一个我们要讲的，就是理想抱负这件事情，也就是我们在座伙伴会花比较多的时间。如果在座伙伴你在跟随大人哥在讲这张名片的过程当中，您我讲到什么你就很快的能够写完，恭喜你，你在你的职涯伟大航道上面已经开始前进。如果你说大人哥，我在这个写的过程当中，我不晓得我的专业能力是什么，我不晓得我人的特质在哪里，我更不晓得我未来创业要走向哪里，没有关系，我们圆梦十二力里面赖恒毅教练有一个提问力里面，你可以好好的去看他里面的影片，他说明他会引导你好好的去反思你自己，我到底想走什么样的路，想做成什么样的人。那我很欣赏一位王一郎老师，他也是我们圆梦十二力的一位老师，他曾经在私底下讲过一句话，能不能成功可能超之在他人，但是想不想成功这件事情超之在我。为什么要特别提这件事情？因为我们的理想抱负有可能在实现梦想的过程当中你会被人家泼冷水啊，这样有柯林你长这样怎么可能当 model， 我们常常会被这样的冷水泼到，但是那是我们的梦想，我们都知道梦想不能够被取笑，只是在那个情况下大家会觉得你怎么可能会做到这样。我们知道自己有这样专业能力，我们这样的那个特质，但是我们常常被人家泼冷水，在这个时候我们能不能坚持到底。所谓能不能成功这件事情，就像我们刚刚在看招牌这件事情一样，各位你觉得招牌凌乱，可是你非打一通电话的时候，为什么在座所有的伙伴包含线上的伙伴你选的答案跟别人不一样？那就是你的喜好。能不能成功这件事，比如说餐厅很多，但是我就选这一家，于是这一家因为你的光顾它的营业额增加了，没被光顾的人他没有办法强迫你的顾客选哪一家。但是问题来了，你因为别人这样不选你，你就放弃你的创业吗？你就否定自己的能力吗？当然不是。想不想这件事情，我们刚刚讲理想跟抱负它是我们的梦想，你有多想成功，你多想成为你曾经梦想的那个人。所以我觉得王一郎老师他在私底下曾经有一个很好的动作，在此借用他的一下，他曾经说，当我们人生呈现在顺境的时候，我们可以举起我们的右手掌拍拍我们的大腿，然后讲了一句好极了 yes 很好，在顺境中我们要告诉自己好棒，在逆境的过程当中我们觉得很挫折，我们觉得这世界很灰暗，但是他还是一样举起他的右手，用力拍了他的右大腿，讲了一句太棒了，我在成长。这个动作只是在提醒自己，我们的梦想我们要坚持。来，我会邀请在座所有创业的伙伴举起你的右手，轻轻拍你的大腿，叫当我们顺境的时候我们要怎么做呢？好极了 yes 很棒。但是当我们受到逆境挫折的时候，同样我们举起我们的右手来拍出我们大腿，大家喊一声太棒了，我正在成长，很好。只要我们有这样的信念，告诉自己我们要坚持到底，梦想才有成就可能。好，接下来这个方程式是这样子，当我刚刚讲，当你有具备专业能力，你有很好的人格特质，而且你的理想抱负三者连在一起，它都有正相关的时候，它就会呈现我说了你的伟大航道正在前进。那在座伙伴有一个狐疑眼神，那老师学习历程这件事情到底扮演什么角色？学习这件事情很有趣，我刚讲东堂，你在连这个方程式过程，你会觉得原来我的能力不足，所以我必须要学习，我的人格特质不够刚硬，我的人格特质不够柔软，我的人格特质不够纤细，所以我要学习，我的目标不够明确，我不知道我要的是什么，所以我去学习。所以学习这件事情永远为了需要而学习，而不是赶流行去学习，学习永远是为了自己学习，而不是为了别人的期望而学习。好，学习永远是为了未来而学习，而不是眼前短暂的学习。所以当你缺什么，我们
Robin 老师再度的强调，知识就是要知道，而且要去知道去哪里找到。哦，就像现在一样，你会发现大人哥很多的讲稿里面都会引用他人的，借用他人没有关系，告知就好，然后会充实我们的生命。所以学习就是补足你的不足，让你的生命能够成长发光。好，哦，这才是重点。当然接下来我们来讲知彼这件事情。曾经在简报里林志荣老师也有讲到钓鱼这件事情，我非常喜欢，因此跟他借来引用一下。再请问一下在座的各位，钓鱼这件事情，我们在鱼钩上面会装上钓饵，请问这钓钩上面的钓饵是你觉得是鱼我要放那种鱼比较喜欢吃的，还是我们自己喜欢吃的东西？当然是鱼嘛，因为我们要钓的是鱼，不是钓自己嘛。所以钓鱼这件事情是饵，这件事情是要给鱼想吃的，而不是我们自己想吃的。所以改编它原来一个它的简报的内容，其实创业真正的目的应该是我们创业者是不是能帮目标消费者做决定。再次回到我们刚刚那个城市那个街道的那个场景，你会觉得无法选择，因为不知道要选择什么，因为所有的伙伴说乱七八糟，毫无重点，让人家觉得很压迫感，不知道如何选，他有可能放弃选择。如果大家都没有讲，你非得打一通电话的时候，他可以放弃选择。那我们能不能创造一样的环境，一样的氛围，让大家觉得说我帮助你做选择，而且是很好的选择。好，所以品牌是要经得起考验的，品牌要有特色，因为我们自己我们的品牌我们的招牌很鲜明。第二，什么叫做利益，也就是站在他人的立场帮助他们做选择。所以我们要创业的内容是帮助我们所谓的标的消费者去帮助他们做选择，或者提供他们更好的服务。但是最重要来的，我们的品牌，我们相信在座所有的创业者，你们绝对不会希望我们今天创业的东西就三年五年就这样结束，一定是需要长久的经营，所以它需要时间的证明。如何证明我们的品牌是经得起考验？最近这个新闻非常非常盛行，对不对？食安的问题，为什么这样食安的问题造成我们最近在社会上人心上很大的恐惧，甚至已经到了愤怒的地步？因为曾几何时，我们从小信任甚至到依赖的那个品牌，原来到现在你发现它并不是在做所谓正当合理的事情。这个品牌我们以为他们成立实验室应该是帮我们去做检验，帮我们去做筛检，让我们得到很安全的环境，使用的安全。可是可能因为一些我们为了要盈利，我们为了要赚钱，我们要养活什么样的其他的原因，个人的原因，不是众人的原因，于是他们私心使用了不正当的材料。所以曾经有一个美国诗人讲了一句话是这样说的：人们可能会忘记你说了什么，人们可能忘记你做了什么，但是人们永远不会忘记你对他们的感觉是什么。所以感觉这件事情很重要。所以在我们的讲座最后的结束前，大人哥想要分享一句话，最后一个礼物送给你们，就是努力很重要，但是选择比努力更重要。创业的星光大道上其实是很孤寂的，你可能要坚持你的品质，你想要坚持你的技术，你想要坚持你的流程，但是你的同业可能跟你说，何必这么努力，何必那么辛苦，我们只要差一点点东西，我们只要稍微的投机取巧一下，你也可以创造更高的利润，不是吗？你受到这样的冷嘲热讽，或者是你真的在那样的过程当中也受挫了，你信心在动摇了，那样的过程当中你的价值观，你的人格特质就是你最后一道防线。各位想想初衷这件事情，为什么我们要创业？你是真的只会提高很高的收入，想做自己想做的事，你要成为当老板，很多上班族要成为老板，因为他觉得他的环境的那个老板不 OK， 然后一个老板不够诚信，他们的老板不够照顾员工，
那我们创业者就要有一个心放在，永远放在心里面。如果你不喜欢你现在看到的老板，你不喜欢你现在看到我们市场上的一些企业的作为，那勉励各位所有的创业者，你要永远记得，当我们实现梦想的过程当中，当梦想实现的那一刻起，我们永远都不要成为那个我们现在讨厌的那个企业，讨厌的那个老板，因为这就是我们的选择，这就是我们的价值观，这就是我们的品牌。所以很感谢今天有机会能够来到这里跟大家分享职涯力这个过程，希望最后一个这样的演讲，这样的分享的过程当中，能够点亮你们人生的新的方向，能够开创未来各位在创业的领域当中一个新的据点。我是张立人，也是你们熟悉的达人哥，今天很高兴为大家分享，到此结束，谢谢大家，谢谢。谢谢。